习惯了黑的深邃，再也也无畏，担心追的余晖照亮谁，我告诉自己平静甘愿，一直冲就试着创造历史，绽放着的同类，藏着寂寞的风味，无法高山总峭壁，我也许惊天动地，没有目的，没顾忌才会让我更加用力，拒绝相送没妥协，也因为是给我一个目的地，没遇见你我是谁，你拿走我的在乎，我的所有注意力，没有你的我是谁，但让我知道我是谁，你给我一个目的地，让生死的快来让我温暖的体会，阳光里不再是黑白灰，你拿走我的在乎，我的所有注意力，但让我知道我是谁，你给我一个目的地，早上好。哎，他早被我打跑了。他可是博王，怎么那么容易会被击败？那要看他在博乡伤得有多重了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觉得我打不过他？至少不应该看上去毫发无伤。喏，怎么不赶紧处理啊？等你帮我。你打算不告而别，那我总得有个交代吧。有劳。怎么了？看到我不开心啊？我直到现在还不明白，博乡一战究竟发生了什么事。如你所见，狼骨花让博王战场失利，所以当他醒来发现溃不成军，你又昏迷有机可乘，所以他掳走你当作人质用来要挟我们。我派追日来找你，终于发现了你的行踪。事情始末仅是如此。嗯，即是如此。都怪我不好，在博乡战场上坠马，突然失去了意识。要怪就怪那几日为战事太过于劳心。咱们回去吧，别让大伙久等。隐藏着懦弱。
摘星。我站在对望你的路口，亲手埋藏这份温柔，就算再疼再爱都别说，看着你却不能向前走，爱在记忆中。哎，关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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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您莫贪快，这山里有吃人的老虎啊。确实，我要去的地方龙盘虎踞，但至少我此生不再为虎作伥。官爷，站在对望你的路口，天下无山小，亲手埋藏这份温柔，我的心在坠落，此刻本王的心已是猛虎归山，谁也无法再阻挠我。有劳公公，替罪人通报。老奴不敢，快请入内。儿臣拜见父皇。父皇，儿臣知道错了。儿臣本以为被圈进皇陵已经是最难忍的折磨，但直到儿臣得知父皇在战场上有了危险，儿臣惊骇欲死，却不能去救。儿臣这才知道，此生而无法对父皇尽孝，这才是天底下最难当的折磨。父皇，儿臣宁愿一死，也要护父皇平安。但盼父皇开恩，让儿臣又为父皇侍卫，日夜守护父皇。丧子之痛，本王一日没忘。再给本王一点时间吧。殿下，王妃近日总在城郊极光寺诵经礼佛，那极光寺近在咫尺，要不就让微臣即刻去请王妃回府。暂且不必。楚楚心地善良，他若回来定会央求本王相救博王。且等本王稳住朝局，
收拾完博王再说吧。是，待殿下明日亲自监国，再派军抓捕，相信那博王定会插翅难飞。巨瑶遣追日来讯，告知皇女安然无恙，两人已在返途中了。父王，既然如此，您眉头为什么还是紧锁呀？王侯想必知道本王忧虑的是什么。哎，老子这辈子仗打得多了去了，却从未打过这么莫名其妙的仗。博王啊，竟然在众目睽睽之下救走了皇女，这二人不是死敌吗？已经有人质疑皇女与博王旧情未了，担心皇女日后也会像博王一样阵前倒戈。晋王，皇女是将士们用性命赌出来的信仰，可博襄一战打得大家心生疑虑，这样下去军心可就动摇了呀。父王，此言论一旦散出，毁皇女清誉，后果将不堪设想啊。这太阳太毒了，我们在这歇一会儿。这两天光顾着赶路，都没注意到你的脸已经晒红了。我把披风给你。不用了，摘片叶子就好。这几日烈日灼人，你看起来却丝毫无损。这叶子是博王叫你遮的吧？喂，这个问题很难回答吗？的确是他教我遮的，如若我有任何闪失，那他可就得不偿失了。也许吧。那我们赶紧赶路吧，大家等着皇女回归重整士气，你可是我晋的精神信仰。主人，有密报。主人，是博王吗？他写了些什么？生死同命，寒水一剑。认清事实，这世上再无狼崽和星儿。不要！
你来了。我有话要问你。那密探可是你刻意放走的，也是你一步步策划的狼骨花。好在你殒命之时，让那马摘星不仅毫无痛苦，更是大喜过望，笑逐颜开。那密探是我放的，我不瞒你，也瞒不过你。既然你已坦诚罪行，就不怕我是带人来抓你的？我没有打算要逃。你既身为太捕，派人来抓我，也是合情合理。既然如此，你又为何叫我前来？你若不来，我不会怪你。但你若真的现身，代表生死同命，我对你绝无虚言，反而有一事相求。自小与你相识，你就从不示弱，而我也等着你这头孤狼何时能向我低头，有求于我。可你今天真的开口了，我竟全无一丝喜悦。说吧，你要我做什么？你是楚葵钦定的太捕，想必已经知道司隶的下落。司殿下已被陛下囚禁，陛下封锁了司殿下逼宫一事。他说只要你回来，就能换回司殿下一命。我与这件事脱不了干系，司隶被软禁，命悬一线，所以我必须回去一命换一命。你若回宫，可知你必死无疑。我打算求你的事，就是在我死之后，尽你所能照顾好四弟、文言等人。楚葵向来疼爱四弟，待我回京之后，一命换一命。够了。为什么你的命就不是命？凭什么是你替他们死？若能以我一人之性命救回他们，值得。那马摘星呢？你为他做了这么多，他还是不肯原谅你吗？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要他原谅我。那你就想以死赎罪是吗？你想断了这份情，可你在千军万马之间拼死也要护他一命。你明明心之所系全部都是他一个人。你去找马摘星吧，司殿下还有夜莎的性命，我自会替你看护。我和摘星之间若还有什么情分，也只是我自作多情，这已经是我所期盼的最好结局。姚姬，我所求你的事，我明白会给你带来很多麻烦，但是天下之大，能办好这件事的唯有你了。我走了，保重。不准走！你说过的生死同命，你若是死了，我怎么办？正因为生死同命，我才能开口
可在一旦暗涌要冲过来花不开，把最后的心愿托付给你，生死同命，你活着就犹如我同在。躲在你的身后，在你看不到的宇宙中不朽，不会痛，不能痛。这把匕首跟楚葵的赤霄剑同时用难得的玄铁所铸造，我记得你深爱其锋利无双，削铁如泥，今后就让这匕首伴你防身吧。你说过的生死同命，你却想先死留我独活，我绝不会让你如愿的，绝不。不得擅闯，行个方便吧，让在下进入城里。监国大人有令，这北门已禁止出入，专为抓取博王所用，滚其他门去吧，不知死活的小子。听好了，在下就是你们要抓捕的人。都尉大人，都尉大人，围起来，别让他跑了。左都尉，许久不见，你我二人也曾同朝为臣，在下不想为难你，还请带我去见陛下，我不反抗。小心些，他可是危险人物。陛下，陛下，博王他孤身一人回来投案了。好啊，把他押入天牢。是，陛下。恭候皇女回城，这一路辛苦了。多谢靖王关心，不辛苦。巨瑶已告知本王所有的状况。博王这次失城兵败，掳走皇女，让皇女惊魂数日，恕我等失职，未及阻止博王强掳之罪。靖王何罪之有？战场上变化莫测，情形并非你我所能控制的。幸好吉冲及时将我带回，博王他的奸计并没有得逞，我毫发无伤。刚刚得报，战败的博王恐知无处可去，竟然回去请罪，想必也是判罪难逃。博乡一战，敌军元气大伤，我军扳倒博王，
重伤楚回，实在大快人心。果然，他还是选择回去，继续为虎作伥。哼！那博王选择回去腰围乞怜也就罢了，还拖累皇女，害得老子还得回营里面对将士们的闲言碎语。君侯，军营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嗨，博乡一战，将士们见皇女被博王所救，并亲自带走。现如今皇女又平安归来，将士们不明就里啊，这还以为啊，还以为博王和皇女旧情复燃了呢。君侯此话差矣，难道非要皇女死在博王刀下才能证明她是被迫的吗？哎，你父王，能否让摘星先回房间，让御医诊断一下？摘星这一路浑身是伤，很是疲惫，就让儿臣来商量对策。皇女，请回房吧。靖王，此。那些私底下说混账话的家伙都给我带过来。马静，郡主，郡主，你不在，你生死未卜的这些日子我吃不好也睡不好。怎么样，你好不好？好不好啊？我没事，你放心。先不说这些，我问你，对于我被掳走这件事情，大家都是怎么说的？都是一些闲言碎语，你不用太在意的。他们到底是怎么说的？他们就说了一些关于你跟博王旧情的事，难听得很。世子，你也莫怪将士们多虑。博王在千钧一发之际救走皇女，那可是将士们亲眼所见，更是扎在大伙儿心头上的针。一场战役便是万千条人命，皇女身为三军主将，势必要让人拿命信仰。下次再战，将士们担心的呀，那可君侯难道也认为摘星跟博王一样失常，会在战场上做出令人生疑的行为吗？那博王是否与皇女余情未了，不在战场上杀之，而是将其掳走？一派胡言！郡主在博乡出生入死，险些受奸人所害，你们就这么看待他吗？难道父王也是这么想的吗？本王相信皇女，但皇女若要领兵，那她就不能让人有一丝疑虑。止得住军营里的流言蜚语。你们怀疑马摘星和博王余情未了，会动摇军心，那我就用大婚证明一切。我要娶马摘星。
都是一些没长脑子只长长舌的人，你不用太在意他们。人之常情，我不怪他们。我被博王掳走，几日后又平安归来，若是你，不会多想吗？郡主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我想不通。博乡之战前，我很清楚这个男人心里在想什么，不是你死就是我亡。但博乡之战后，他的所作所为让我不能理解。他理应置我于死地，可是却又处处维护我，这一路充满了艰难险阻，而我又伤重体弱，没有他我必死无疑。那个冷酷的博王不见了，那是狼崽，我以为他变了，但似乎又不是。你不该试图了解我，不该深究我在想什么，因为我已经成为你不认得的怪物。你应该远离我，恐惧我。我看不清。没有什么好看清的，博王就是我们马家的死敌。但仔细想想，即使他掳走我为人质，居心不良，可终究还是救了我一命，没有让我因为坠马而昏迷，惨死战场，对吧？话虽这么说没错，但也改变不了他陷你于不义的事实。郡主，哎呦，气死我了，简直是一派胡言。世子他怎么了？大婚都还不知道人家愿不愿意嫁给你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在你第371次叹气的时候。嗯，这个是今年南方进贡的蜜橘吧？怎么这么小啊？据说今年遭遇旱灾，橘子收成不好，自然就小了些。你没有以往的甜。不会啊，我觉得挺好的。蜜橘姐已经送来了，也只好接受了。就像凡事不尽人意，但它已在眼前，我们就知足常乐吧。
但或许你有比密局以外更好的选择。不，这是这个时候最好的选择了。方才我听闻了百姓对于我被掳走的担心，我很自责，我告诉我自己不能再让他们对我失望了，还有那些信任我的前方将士，更不能让他们对我的立场有一丝的疑虑。这个皇女是为他们而活着的。谢谢你之前无数次的帮助，谢谢你今日所做的一切，也谢谢你愿意赔上你的姻缘保全皇女的名节，完成我的心愿。我这一辈子最不希望从你口中听到的两个字就是谢谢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怎么还如此见外啊？今日准备，明日成婚，可以吗？谢皇女，愿以大局为重，下嫁巨瑶，以安君心。靖王，王世子，切莫多礼。这，世子，你这样甚是无礼。我怎么无礼了？啊？无礼的是那些毁人清誉的混蛋啊！若不是因为他们的话，摘星也不用面对这些混账事，更不用嫁给我，弥平这一切。吉冲，微臣明白小儿的心思，他是为皇女抱不平。微臣也实在别无他法。摘星明白，也并没有怪罪于任何人。事已至此，我们只有解决他们。只是靖王与王世子别再多一个谢字。郡主，你看这小人多可爱呀、啊。好可爱啊，多像郡主和世子啊，对不对？好看、啊。太原城的百姓们知道皇女和世子要成亲，开心的到处都在庆祝呢。那可不是嘛，皇女出嫁对于老百姓来说那是何等大事，对、啊、对不对？感谢天地让我们相遇相爱。别在头发上吧。但这花样和颜色怕是不太搭。礼数应当如此。但是郡主，这真的不好看啊。哎呀，你就别头上吧，挺好看的呀。这哪儿好看啊？哎，多丑啊。你看看这哪儿不好看了呀，这不挺好看的吗？郡主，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听郡主的，郡主以前在博王府又不是没办过婚礼。怎么回事啊？这陈国新。你们这里没有人成过亲吧？尽管听我的。
是不是也挺好看的？郡主，那我们先出去一下。孩子，大总管，毛毛躁躁的，我没事，我没事，我真没事，真是没事。克朗，啊，世子在哪儿啊？我不清楚，找他有事儿啊？我刚才说错话，让郡主不高兴了。这不是世子最喜欢逗郡主开心吗？世子他去哪儿了？你别去找他啊。世子现在特别忙，忙得都不可开交了都。你刚才不是说不知道世子在干什么？你现在又说世子他特别的忙？我嗨，世子不是一直特别忙吗？那么多事儿他，对吧？嘿，这什么？哪有什么呀？哪有什么？让我看看，让我看看。好了好了，没什么可看。百花路，分开不难受，难受的是两颗心从没远离，必须向前走，但我没有说，唯一能改变我的还是你。多想往你怀里奔去，感谢你放任我你心意倒流到开始爱，伤害都不存在，永远都在一起。你心跳那一秒钟，天听见着你的笑，就这样一直走。我愿意等待，等待你明白，永恒其实就藏在我们相信的